原理再次深入攻崔永元，范冰冰罪名又加一个，比偷税漏税更重。崔永元掀起的娱乐圈轩然大波愈演愈烈，现在不仅仅是牵扯到范冰冰、冯小刚的问题，如今连华谊兄弟也牵扯了进来。尤其是崔永元这几天的持续爆料，让网友们看到了现在娱乐圈的黑暗面，这场风波有种山雨欲来风满楼的味道，事情刚刚拉开序幕。袁立作为崔永元的老朋友，这次坚定地站到了崔永元的一方，他用一次次的助攻让崔永元在微博上的内容攻击力更大。前几天崔永元爆料一名一案两份合同，把这次风波提升到了偷税漏税的高度。袁立不仅仅在自己的微博上连发四问，合同的另一方呢？代扣代缴，缴了没有？合同里的服务费如何体现的？上市公司财务是由哪家会计师事务所做的？四个问题直指问题的核心，刀刀见血。今天袁立又在自己的微博中再次深入攻，并且专门 at 崔永元，这次的爆料比前几次更加的劲爆，这次的罪名比偷税漏税更加的严重。袁立在这条微博中透露，如今的人民网、人民日报都开始关注明星偷税漏税的问题，范冰冰的这次四天五千万事件可能不仅仅是偷税漏税这么简单，很可能涉及到洗钱的问题，资本介入电影洗钱也是重要的潜规则。很耐人寻味的就是冯小刚的反应，冯小刚在圈内已敢说出名，曾经在采访中公开讲，先有垃圾的观众，再有垃圾的电影。在王健林最风光的时候，冯小刚因为万达影院拍片不公，冯小刚直接手撕王健林，作为圈内赫赫有名的老炮，面对这次的事件却一直沉默不语。袁立在转发的截图中认为，作为大炮，如今被崔永元骂得狗血淋头，但是却不发一言，而且圈内明星也没有站出来支持的，这说明这件事确实是捅着冯小刚的软肋了。在这次的风波中，你支持崔永元还是范冰冰？欢迎留言讨论。